奥寄生虫，给狗狗最完整防护。收听 News 九八全能狗 S 知识家，让您知识多增加。我是陈凤馨，各位家长，你的孩子对医学有兴趣吗？全台最大健康派对，医师力大挑战，挑战医师入门季，找出孩子的医学潜力。12月2号到5号，台北南港展览馆一馆，全台最大健康派对。我重视健康，崇尚自然。我热爱生活，慢食主义。我们关心地球、弱势族群与社会议题，在健康生活中探索身心灵。我们都在师大乐活产业 EMBA， 以运动休闲与健康有趣的方式，乐活学习，学习乐活。11月21号下午2点，师大乐活产业 EMBA 第5届招生说明会，免费参加，详情请上乐活 EMBA 官网。聪明选股密码00757，00757，统一 Fan Plus 尖牙股 ETF 股票代号00757，集合全球十大科技天王，获利成长动能最强，小额投资、定期定额存股都 OK。00757果然有够力。投资一定有风险，基金投资有赚有赔，申购前应详阅公开说明书。念水岸、进捷运、双公园、低总价，你就是我的 Mr. Right。芦洲捷运站8分钟，青三房加车位，1158万起，快搜寻半月湾。城市哥哥报新闻，听见全世界，哦哦，每分每秒都陪伴着你，全世界 News 九八。九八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哦，针对啊最近很夯的这个元宇宙的议题哦，哎，最近这两天呢、啊、开始有这个企业界啊喊出不同的这个声音喽。哦，比如说今天台泥的张安平啊，哦，他就觉得说呢，元宇宙这件事情没那么神，哦，这个也不能解决很多这个现实面的问题啦。哈、哦，那张安平也针对了节能减碳有发言哦，他是说呢，减碳是企业责任而不是商机，所以不要把想这个用减碳来赚钱的意思就是这样子了哈、哦。这个是张安平的说法哈、哦。那另外我看到微软也有这样的说法嘛哈、哦，微软也是说，其实不要把这个元宇宙看得这么什么时候可以解决啊、哦？这个有点感觉起来，微软好像没有要想跟这个脸书起舞的味道了哈、哦。那个脸书是。看的元宇宙是看得非常好、哦、这个微软总裁啦、哦、他是说呢不要过度炒作元宇宙的概念、哦、因为这样子过度炒作呢恐怕会影响到一些长期的发展。好、哦哦、这个就是我看不同的声音最近开始有出现了、哦、这个当然我觉得也很正常，因为一个概念、哦、刚出来的时候或者说开始在红的时候、啊、的确会引发这个正反论战、哦、不过我个人是觉得啦，元宇宙这个未来绝对是一个大商机跟必行的趋势，因为如果你从排节能减碳来看的话，其实它如果将来这个大规模的发展，而且是很成熟的话，它的确也是一个节能减碳，对不对？因为人类的碳足迹就减少，减少移动嘛，对不对？好，我们这一段有直播，您上Meta 脸书啊，现在这个元宇宙很慌啊，这个脸书改名叫 Meta 哈，你上脸书。哦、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目前的直播画面、哦、在我们节目现场的是天下杂志的副总主笔熊奕希。奕希你好。哎，大家好、这个奕希，如果说将来我们这个元宇宙很成熟了、其实你也不用跑来我们节目现场，我们就直接透过元宇宙来连线就好了、真的，对对，观众也是，听众也是，对啊，也是、而且你还可以再把你后面的背景啊搞得跟我们现在目前的这个直播间的背景一模一样，让大家以为你就在现场。对对对，对不对？事实上你根本没在现场。嗯、啊、这个其实我们看到最近也蛮多这些企业界的人啊开始出来讲话，你会发现他背后的这些景啊很真实，但事实上都是假的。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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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所以这个发展很快，发展很快啊，他其实背后的景都是假的啊、那假的就讲在讲假的，好像大家觉得虚拟了，对了，就是虚拟了、就数位做出来的嘛。对、所以说元宇宙长期讲起来，它也是一个减碳的数位商机嘛，对不对？当然我觉得张安平讲也没错啦，这个或者说微软总裁讲也没错、就是说
大家也不用过去去渲染这个概念。是，嗯，哦，我们还是务实一点来看待哈，哦。好，那务实一点来看待，其实这个 ESG 跟这一次的 COP26，嗯，对不对？对，哦，这个很重要的，我们先来谈一下这个议题哈，嗯嗯。这个 COP26 这个会，26，在英国那个格拉斯哥举办哈。那事实上这一次本来是应该去年要举办的啦，那后来因为对疫情所以延到今年。那本来因为2015年是巴黎协议嘛，本来是大家都约定好五年后来 review 一次，那所以这一次等于是来 review 这个五年前巴黎协定的，当时定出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说地球要设法在升温不要超过二度 C 嘛，正负二度 C， 那最目标更好是 1.5 度 C 啦。可是目前看起来这个成果远远落后了哈。那包括当时也说要给穷国每年的1000亿美金的援助，帮助穷国或是未开发国家，他们可以赶紧跟上，要不然的确不公平了。很多开发国家，已开发国家它发展了很多，所以它现在可以减碳。那未开发国家它是让你不能说因为限制它的发展嘛。可是这个钱也都没有到位，所以照理说应该要到位，现在只有到700多亿美金，而且很多都是贷款的。所以基本上本来在之前大家就有普遍的觉得说今年不是很乐观，但是至少这个会开了，大家还是有一些期待了。但是今年如果说要谈今年最大的失望的话，应该就是中国习近平跟普丁没有到。对，嗯，好，这个习近平没有到大家可以理解了，嗯，因为明年习近平还有这个很大的挑战嘛，内部问题，这个二十大对不对？好，他已经21个月没有出过中国大陆的国门了。好，21个月哦，21个月，我记得2020年就没听到他出国了呢。我看到这个正式的计算的媒体报道是21个月，他没有踏出这个中国大陆的领土一步了，这个是很罕见的，对，很罕见，所以当然。他当然不会去这个 Cup 嘛，对不对？讲在 Cup 怎么会有这个内政啊，以及这个二十大来的重要嘛。那普丁不去这个什么原因？这个我真的要问普丁了啦。但是我觉得他自己的，但他可能对于承诺这件，就应该是说他对于气候变迁这件事情他看重的程度吧，应该是这样子讲。因为他今年会去气候变迁的，或者说各国事实上都很期待，就是说领导人至少要对面对面谈呐，因为你譬如说想象说啊，那个拜登啊或什么其他是国家领导人，结果对面坐的可能是中国的官员代表团，那就在谈上面就没办法聚焦嘛，有些可能他要回去请示或是当场没办法做决定，那这个会议开的意义就不大了。对，这个是主要说大家会觉得领导人应该要到的关键啦。领导人到也是一种很重要的象征性意义，对对对，这个全世界主要领导人大家齐聚一堂，对不对？对，就代表说我们真的这个全世界各国都很重视这个对气候问题。那事实上地球的暖化问题你也的确是到迫在眉睫的问题了，是没错，就好，所以说开会开到今天，因为才开了两三天嘛，对，三天，开会开到今天有没有什么具体的成果呢？目前就两个重大的啦，一个就是不砍森林，2030年就是大概100多个国家承诺，就是到2030年不再砍天然林了。对，那这个还真的蛮重要，因为森林的确是碳的那个二氧化碳的吸附最重要的吸附的来源嘛，所以这个承诺就是还蛮值得鼓掌的。那第二个就是甲烷，甲烷也是2030年承诺就是排放不超过减少30%啊，那甲烷可能大家比较不清楚，甲烷事实上它的排放是比二氧化碳对那个我们的温室气体或者对臭氧层的伤害更大，而且大好几倍，所以甲烷这件事情也算是一个值得鼓励的一件事情。所以基本上这两个算是目前为止走到这边第四天的一个蛮重大的成就了。对，应该是这样子讲。甲烷这个排放减少真的能做得到吗？其实关键就是这个你我可很厉害哈，其实这个关键就是那些产油国，就像你讲的啊，这个巴黎协议的时候大家也讲的这个你讲的这个我们还是积极正面看待，对对，就到最后也没实施了。对对对，而且这个中间有一个很吊诡的地方，就是很多大产油国譬如说中国、俄罗斯、澳洲都没签。那大家都知道甲烷排放最重要就是你在采集天然气的时候的泄漏，所以这个中间事实上是有一个很大的吊诡的地方啦。对，
甲烷除了这个采集天然气的泄漏，另外一个畜牧业也是啊，牛对制造甲烷的很大的来源。对，哎，你很厉害，牛放屁，牛放屁啊，对啊，大家知道那个牛放屁其实制造非常多的甲烷排放量，对对对，所以为什么很多畜牧大国他们其实是高碳排的地方？对，然后也很多是说哦别。不吃肉少吃肉就是一种减碳，对，對 会有这个这个。好，看看可不可以把牛的屁收集起来，这样就变成这个。甲烷还可以再利用，对啊，可以再利用，对，循环经济。好了，这当然开个玩笑，你也不知道牛什么时候要放屁，也不知道怎么去收集它。好，那台湾在这一次 COP26 我们的消息好像没有那么多嘛，对，就因为现在也才刚开始，媒体大篇幅报道的是什么？是。台湾的留学生去受到很大的冲击，说要这个说台湾要改变，要用留学生当标题，我真的有一点那个。我们台湾也有青年代表团去啦，但是基本上，哎，台湾就是不是联合国会员国嘛？对啊。好，那我们可以做什么呢？其实我们台湾的企业哈，已经在做一些事，而且这个趋势，我觉得这一次的 COP26 过了之后哈，这个对于企业上面的压力会更大，因为现在压力已经很大了。现在很多台湾的中小企业事实上已经订单都在掉了，因为大客户他要看他的碳足迹，要看他的碳排放，所以会来要求，比如说你的这个碳太高，或甚至很多中小企业他没有在做盘查的，他可能订单就有一些就开始拿不到了。所以对台湾的企业来说，这件事情已经是迫在眉睫，就是我们在谈就是所谓的气候转型或者说低碳转型了，所以我们目前我们在统计哈，我们以我们今年在做天下永续公民奖这个天下永续100家榜单里面100家企业，有28家本土企业它已经承诺要在2050前近零排放或者是100%使用再生能源，所以事实上台湾有一些企业已经有动作了，但里面可能有一些要去检视说到底做得到做不到了，但现在是大家都做不到了，但是这件事情至少说态度就像我之前在讲说台积电刘德英在谈的，至少我的目标设出来我往这边走。对，你刚刚讲说有一些中小企业订单在掉，对，这有实际例子吗？这个我是听那个排能减碳是因为碳，对，就是因为它的碳那个排碳太高，就比我是听那个上影的那个总经理在讲啊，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也在统筹这件，就是跟企业呼吁企业要净零嘛哈，就是大家一起来净零，共创净零之道。那时候那个蔡慧金他就跟我们，因为蔡慧金他们长期就跟中部的中小企业在辅导他们，他就说其实我们现在一直在着眼大企业哈，其实最重要的是这些中小企业，因为他说他已经看到很多中小企业订单都已经在影响了。那对于大企业来说，他自己减排没有用啊，因为他的下面全部像台积电下面1500家供应商，所以事实上是要把这些中小企业拉着一起减，他才有办法做到零嘛。所以蔡慧卿是呼吁我们来一起来跟政府或者说跟大企业协商这件事情，大家一起来做。那可是现在大家也知道最大的挑战是还是在我们的政府啦，我们的政府现在绿电很多都买不到，其实不是买不到，是太贵，已经贵到不行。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全球通膨，物价上涨，荷包缩水，想买房现在就要出手。就很多企业买不到绿电，买不到再生能源，因为绿电太少，对，都被台积电买走，有人这样讲。想买但是没有，像我们去问绿电业者，绿电业者说不是没有，是价格的问题啊，那就是太贵啊，成本太高。对，那这个又回到一个核心的问题啊，就是台湾政府一直迟迟没有把碳定价讲出来，政府很难去算说那我到底这个碳要买多少钱才算合理。台湾一直还没有定价。为什么？可能跟选举或是跟产业的那个考量有关吧。其实主要关键就是不要得罪产业了，因为你这个碳定价是让你定出来动辄得咎了，因为现在国际上也是从4块美金一直到74块美金一吨，一万吨碳，从4块美金一直到74块美金，任期很大。那台湾现在的目前依那个环保署他们刚刚公告的哈，有可能是我们台湾是用碳费的方式，因为现在有很多种嘛，用碳说碳税或是碳费或是碳交易，那我们台湾会是用碳费，那碳费多少钱大家现在就一直在追，可是环保署还不愿意讲，但是我们在猜有可能是比照新加坡3块美金，大概就100块台币，可是这个放到国际上是远远的是完全没有减碳效益啊，因为你根本没有诱因啊，你这么便宜，所以我们企业就干脆就缴钱就好了，我就缴3块美金，就一吨每万吨交3块美金就好了。然后那个，所以这个
这个是政府订定的吗？各国政府订定？对，这个游戏规则政府定的。你刚讲最贵是多少？74块美金。谁？哪一个国家？74块美金应该是欧洲，我不知道是我不确定是哪一个国家，是欧盟那边的国家。嗯，定3块钱。很低啊，那因为你就没有诱因让他去减啦、啊，因为你越贵他才会愿意减。那个欧盟不是有碳关税条例吗？对，这个3块钱等于说是政府要去跟你征收的嘛？对，那台湾有去做这个立法了？要啦，就明年年底就出来，就叫气候变迁因应法，明年年底就要出来，所以他在前两天前上个礼拜预告了。要如何抓住标股趋势？就让纵横股海多年的股市罗宾汉罗文斌分析师带您解开致富的关键密码。每周一到周六下午4点半及晚上10点钟，欢迎收听股市罗宾汉。台科大 EMBA 开始招生喽！全台唯一获得双国际认证的科大商管学院新形态数位转型高阶经营管理课程，有专业师资与跨产业学习，绝对是您最优质的选择。11月20日星期六上午9点，台科大 EMBA 招生说明会免费参加，快上网搜寻台科大 EMBA 或拨02-2730-11512730-1151。城市哥哥报新闻，听见全世界，哦哦啊，每分每秒都陪伴着你，全世界 news 九八。九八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华。欧盟规划碳边境调整机制、就是 CBAM、已经很久了，预计在2026年要实施、那为了因应相关措施，这个中钢啊、我们都知道钢铁业是这个排碳大产业，它要先收的钢跟铝、对，中钢说呢，目前正在积极盘点产品的碳足迹、中钢它自己本身产品的碳足迹、然后呢决定要从明年8月开始要针对外销钢品而 要收这个碳的附加费用、那欧盟今年7月就已经公布我们刚刚讲的 CBAM 就是这个碳边境调整机制的草案了、根据这个草案内容是什么呢？就是欧盟呢要从2023年开始逐步来试行、初期就是用钢铁、铝啊、水泥、肥料、还有电力这些产品，那进口商呢需要申报产品的碳排放量、但是不需要付费用。那 CBAM 从2026年会正式实施之后呢，到时候进口商啊就必须要向欧盟购买凭证，缴交进口产品的碳排放量的费用、所以也就是说你今天欧盟啊的进口商要跟中钢买钢铁的话，你就要花钱多一笔钱去买这个所谓的凭证了，而且很高。一些这个实际的状况你所了解是怎么样？这个就其实这个道理很简单、就是说因为欧盟他们自己都已经在减排，所以他们的企业的生产成本都高出很多，那所以他们为要求公平起见，你其他地方好你不要求的地方，那你来我就给你收一笔，就是有点就其实就是碳关税了，就是给你收一笔，比如每吨钢说给你收，讲白话叫碳关税，其实就碳关税、对，那我就给你收一笔费用。但是前提是假设你的国家也有一个 完善的碳费或碳税的机制，你在当地已经缴了，你拿证明给我看，你就可以不用，你就可以少缴或是就抵减就对了。所以等于说对台湾政府等于说我这笔钱如果我不做进行这个制度的话，我这笔钱就给欧盟收去了，对吧？就我中钢的钱，我中钢可能一吨钢本来是100美金，然后到欧洲我要再交150块美金，50块是碳税、那照理如果在台湾就先收了这50块，是收在台湾政府的口袋里，可是我到欧洲的话，如果台湾没有，你没有拿不出凭证说我已经台湾政府有缴碳税了，那你到那边你就缴50块给欧洲政府，所以我们才一直呼吁政府说你必须赶快做这个是五十，可是这基本上是进口商要缴的了。进口商要交给欧盟政府的，对，这个就不管是生产者或是进口商或是贸易商，他们怎么去摊提，重点就是说他会被多了一笔这个charge，就等于多一个关税，这个charge恰在谁身上的问题，对，恰在中钢身上，或者说这个欧洲的钢铁，对，或贸易商身上，这个 OK， 但是重点是这个是他们政府收去了，所以也就是说假设在台湾就收了这个碳关税的话，对、那基本上就有这个凭证了，对不对？对、所以那个欧洲的进口商就可以拿这个凭证去进口钢铁了。对，所以说你们一再呼吁，就是说赶快政府要把这个
所谓在台湾的这个碳的这个对碳税或碳费都要赶快建立起来。这个详细细节，你来跟我们听众朋友讲，因为我觉得这很重要。比如说碳，因为你刚刚有在讲说，其实分好几种嘛，碳费、碳税或碳交易。对对对对对。那这些有什么不同呢？其实碳如果现在台湾政府应该就是确定是倾向用碳费啦，其实就是收一笔费啦。比如说我一吨，我一万吨碳，我收100块台币，他现在可能就是照这个方式在走，对。可是这个要立法的，没有要立法，对，会在气候变迁因应法在明年年底就会上路了，所以他在10月底的时候才预告这件事，所以已经预告了，所以对企业来说，这个成本是一定会增的，已经确定了，因为其实全球各地他们都在增，所以这个对台湾来说，大家都有一笔这样的成本了，所有制造业对不对？对，甚至你。服务业如果它涉及到碳排放的话，也有可能是不是？也会，对，服务业也会，就是所有的只要公司或组织都会了。对，就是你只要排碳，因为先会盘查嘛，就是说你每年碳排放多少，那它可能会定一个大户条款，或者说可能定一个门槛，多少以上的就必须要收，或者说它会设集聚，这个我们现在也不知道，它到底要怎么收，但是已经很确定就是碳费，就而且只是说我们现在在讲。其实很多企业也不认同碳费，如果一好像就只收100块台币，现在定出来是100块是不是，有可能有像之前那个经济部长郑文生他有提到，就是有人讲说3块美金会不会太少？那郑文生的意思是说，如果定10块的话，虽然跟国际比较接近，但是对台湾的产业影响太大。可是事实上10块美金跟国际并不接近哦，我刚才讲到了，国际上是从4美金起价一直到74美金，你如果10块美金基本上还是你到国际上你还是要，比如说你进到欧盟，假设他们是定74的话，你还是要补那个64块给人家，对，所以那我们在跟企业在沟通，尤其很多大型的制造业，他们是觉得说事实上应该要定比较可以，他们不会不接受高，对，他们可以认为可以高10块美金以上，他们可以接受，因为这个就是企业的竞争力的问题嘛，就是大家在同一个基准上，因为譬如说今天两家企业，一家他很认真在减排，一家不认真减排，但是他们如果是收一样的碳税或碳，他们觉得这个是他们是更想要是碳交易啦，就是说譬如说我今天我减排减很多，我可以甚至多出来，我可以拿去卖。就是拿在市场上卖，这个就所谓的碳交易的机制。那对于模范生或者说减排很认真的企业，他们是希望政府，但是碳交易太难了，就是对台湾政府来说，这个牵涉太多了。而且现在像我们现在台湾的这个绿电凭证是经济部能源局在主导，不是环保署，也不是，就是大家就觉得很奇怪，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台湾的部会之间的矛盾，或者说整合也很有问题啦，所以现在我在猜这个要到明年底，可能中间就是在沟通这些事情吧。好，那他定三块最主要是说希望降低企业的冲击跟压力嘛，对不对？但是定三块的话就是完全低于国际标准，而且也对台湾要达到净零是完全没有帮助，因为你完全没有诱因啊，对，所以企业宁愿缴，有点想缴代金的概念、就是那我就缴3块，我继续排啊，对，所以这个我们是觉得说应该要定到让企业觉得它是有感的，对，然后企业开始会减排，那对台湾到2050，因为事实上蔡英文减排就会影响 GDP 啊，经济部要从 GDP 角度来考量，就不希望经济成长率降低啊。所以这个就是部会的问题，到底是哪一个部会来主导这件事情，思维就不一样啊。不管哪个部会，还不是行政院在管啊？对啦，是啦，之前有讲说应该要财政部弄，财政部弄，因为财政部，那我尽量多收钱嘛。对对对，啊，财政部长就到院长那边去报告说啊，为什么你把 GDP 搞低了？是这样吗？是。所以这个就是部会内的矛盾，但是苏贞昌也承诺了、他8月底承诺台湾2050净零排放是要入法的，所以我们明年底的那个气候变迁因应法是会明定说台湾要在2050年净零排放。好，那你假设你入法了，结果你这边如果没有因应的话，那你根本做不到，那不就是一个好像有一点在空谈嘛？对啊，2050年台湾要净零排放，对，这已经确定了。那台湾的发电那些怎么弄？那个台电董事长也承诺要禁令了。好了 ，OK， 好，其实这个议题真的非常的重要。那天下你们这一期的搞这个，我们做一个专刊，最后来跟我们谈一下吧。你们这个专刊，这个事实上就是我们每年都会做天下永续公民奖调查，然后我们把100家企业的在 ESG 的故事，把它集结成一本专刊，然后出版，然后给大家参考。因为现在很多企业他们都想要做 ESG， 不知道怎么做，千头万绪。
看这一本事实上就会得到解放。好，这个业绩也是其实也涉及到环保议题了。对对，是没错。好，非常谢谢熊奕稀喽，谢谢。你喜欢我哪一点？面水岸、近捷运、双公园，喜欢不止一点。芦洲捷运站八分钟，青三房加车位，只要1158万起，快搜寻半月湾。投资金。